上古，我是白雀。族神的意思，分明是让你别跪了。我已经求了500年，不在乎再求500年。你腿都已经跪伤了，还是起来休息一下吧。反正新的火神也不会这么快降世。上古，你应当知晓，白雀回来已是难事。就算他回来了，也很难带着前世的记忆。没关系，只要我记得就好。